大家好，我是奈，今天呢要来分享修改紧身裤裤长。好，先把紧身裤对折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要先把裤管呢先把它剥平。那裤管剥平就是上下缝缝呢，你要让它对齐对好。你可以用像我这样用手去触摸一下，让它缝缝可以对好。如果你缝缝有对齐好的话，那你的布呢就会比较容易平整。好，下面的裤管呢平了之后呢，再换上面的裤管，也是一样，就是用手去摸，然后让你的上下的缝缝对好，把布剥平。剥平，好，那这一面好的话呢，我们就把裤子抓好，翻过背面。看一下我们的裤管有没有平，把它剥平。好，之后呢，你就可以看一下两只裤管有没有长短的情况发生。好，把它剥平。好，那就照着我们的记号把裤管剪短。那我今天呢不另外留缝缝，因为裤口我要用弹力包边把它包起来。那我现在呢，要先把我的紧身裤翻到背面，等一下我的包边条呢会车缝在正面，因为这样子正面的那个针距它看起来会比较漂亮一点。好，准备。拿出我们的弹力包边，好，我从那个缝缝这个地方开始车。好，那在那个弹力包边0.2公分的地方开始压线。那因为我们这个紧身裤的裤口，它本来就比较窄一点，所以呢，我的弹力包边呢，在包住布之后，我会稍微的往后拉一小段，不用太刻意拉得太用力，所以就是感觉有往后拉一点就可以了。为什么我要拉着这样车呢？因为我们的紧身裤裤口比较窄嘛，那当我们的脚就是。要伸出，应该怎么讲？伸出去裤口的时候，它就是裤口会被撑得很大，所以如果你这样子像我这样拉着这辆车的话，那你的车线也比较不容易会被就是被扯断这样。因为我之前那个紧身裤都是另外留缝缝这样子车，结果就是车线就是会被我就是。把它扯断，这样可能我在穿的裤就是过程中也太粗鲁一点，对。那车到尾端的地方就把弹力包边剪断，然后我们来包，准备要到尾端的地方了。好，到这里的话要特别注意，因为这里有一个地方，到尾端这里倒个针。回去我们刚刚那个尾端的地方，好，那再往下车，倒针，就是这个口的地方，我会把车密合起来，对，就是不要让它，有机会让它这边翘来翘去的。好，车好之后呢，你就可以这样子把它拉一拉，对，这个就是完全符合我需求的弹力包边。好，那现在呢，另外一只裤口也是一样的车法。好，也是在弹力包边0.2公分的地方呢，开始车压线。还一样，包住我们的裤口一小段之后，就往后拉，然后车过去。
那这个示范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。